你有爱，所以我们存在。因为你有爱，人生笑开怀。因为你有爱，所以我们存在。因为你有爱，人生笑开怀。欢迎全球的观众朋友准时收看《音乐有爱》。我们在今天的节目当中为大家请到的是非常有才华的独立音乐人曾雅君。雅君她发行第一张专辑唱片就得到了金曲奖的最佳客语流行专辑奖，相当的不容易。她沉寂了三年之后推出她的第二张专辑《心底》。出的那张哈啾，记得让台前面再等爱敢翻油，刚刚该丢声音，快乐的点撒油，放一大胆 VQ， 爱到总黑不到，往上一大给吧，让一时。非常欢迎雅君到节目当中来。嗨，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ESTA 曾雅君，好久没有来这里。谢谢你来。雅君是真的是才华洋溢啊，但是我们也是等了三年才有一张新的专辑出来。可以谈谈这一张专辑你的很多的生活经验跟想法。这张专辑的专辑名称叫心地，就是心地善良的那个心地。那其实我对心地这两个字有一个独特的解释。对，大家如果有拿到专辑的话，会看到我英文上面的翻译，我是做 heartland， 是的，就是我觉得每个人的心里面都有一块很珍贵而且独一无二的田地，那我们要常常去照顾它，去倾听它的声音。尤其当你迷失方向的时候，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的时候，更需要沉淀自己的心情，去好好的去听它那个声音，你就会知道接下来要怎么做，而不是让自己很慌张的去做一些让自己很后悔的事情。是。
我想，我们自己的养成过程，尤其是我们这一代，大部分成长过程当中都是听外面人的声音，也许是父母的声音啊，社会的声音，告诉你要做一个好孩子，要教你做一个好青年，要做一个好太太，要做什么这样子，都是外面的声音。可是当你真的有机会要去听自己的声音的时候，你会发现突然间好像找不到自己啊，会有这样的状况，就是你没有这个机会。安静下来问问自己，自己心里面真正想要什么。所以你提出这个心地，自己心里有这块田地，我觉得是很好的一个感受。对，因为我觉得我跟大家一样都还在学习去听自己心里面的声音，我觉得这对于现在人来说真的很重要。我想这样子的一种正面的力量，一种豁然开朗的力量，其实是来自于我们曾经经历过生命的低谷。那这个生命的低谷就会变成一个强而有力悲伤的翅膀哈。那我想这样子的礼物是任何小偷都偷不走的，它在你的内在产生这股力量。可不可以谈谈，就是说你如何去面对内心的这股低潮，你听到自己内在的声音，然后让自己更坚定地走过这个低潮是怎么样子走的？曾经我觉得自己可以改变别人，但是我后来发现其实要改变自己。对。那所以当我没有办法去改变一个人，然后也没办法去改变这个环境的时候，我只好让我自己去做一些调整跟改变。那当然事情的发展就会不一样。我觉得这是自己要去能说是争取吗？就是自己要勇敢的去做一些怎么讲突破吧。对，而不是一直把自己陷入在一个很低潮的状态，这样。你才27岁可以这样想是很不容易的，因为有很多人都一直觉得要改变别人，或是改变这个外面的环境。对，因为我后来发现真的不行，改变别人没办法，因为改变不了。对，所以想要改变的话就会更痛苦，所以回来要改变自己。对。你这张专辑里面有一首歌叫 Let's Go， 是讲你自己的事情吗？对的，对。它就是中文叫坚定自我，但是大家会看到英文我是翻 Let's Go， 大家就是在讲我自己，就是在这个音乐这一方面，音乐这条路上面的一些坚持。那同时这首歌我也希望带给有梦想的人啊，他们可以有更坚定的力量去持续的去追求他的梦想，而不是可能在一路上很辛苦跌跌撞撞之后啊，听到很多人不一样，很多不一样的人给他不一样的建议，然后就东听西听，然后乱了自己的初衷，我觉得那样很可惜。Thank you.
开始创业的时候也是很辛苦，因为你要面对一个你不习惯的一个世界，不习惯的工作方式，然后你必须要改变你自己，去调整自己，去适应这个社会。好，你可以谈谈，就是说其实每个人都得要经历过成长这条路，那其实包括你自己要开始独立工作，然后独立成立自己的工作室，正式要开发票，要开始进入这个所谓的社会生活，其实要面临到很多的问题。你可以谈这个部分。虽然做音乐，然后接表演也已经很多年了，就大概十六七岁就开始有在接触表演，算是社会面这部分，其实在早期都有看过一些，但是现在就变成，因为去年我就决定给自己开了一间公司，就是独立音乐的公司。对啊，因为我自己本身有一个工作室，那这个工作室是在十年前的时候弄好的。对啊，是很感谢我的爸爸妈妈这么支持。对，就是我在音乐上面的这一些梦想。对，那现在就去年就觉得说，工作室都已经那么久了，然后一方面也是发专辑的关系，会觉得想要有自己的一个品牌。对，所以就用了我自己那个工作室，就它叫做鸽子窝。对，那鸽子窝，然后后来我就把它正式登记成一个公司，然后自己去经营。然后自己经营我自己。对。然后呢？然后，刚开始当然是觉得很紧张，因为什么都不会。开了公司才知道说，要去，比如说开发票。一开始我连发票都不会开，然后连税要怎么算都不会。因为第一次开的时候我还很紧张，然后这到底写对还写错，然后还一直打去会计事务所问说这样到底是对还是错。对，就觉得怎么开一张发票也这么困难这样。然后后来就慢慢去适应这些事情，然后现在已经当然不是像以前那么单纯只是做好音乐就好，因为现在自己还要管理很多的很多的事情，比如说接表演当然也是自己来接。对啊，很多很多琐碎的事情也是自己来谈。比如说还有卖专辑啊这一类的，因为我很亲民，我自己在卖。这样子自己在卖，就网络上卖吗？还是对，我用网络上的方式，就是网络上人家给你买，然后你要自己寄给人家，所以你要上邮局去把所有东西都处理掉。对啊。对，我还会，大家如果要签名的话，我会帮大家签，帮他签好。所以你所有的事情都是亲力亲为，这跟你们在自己的客家文化有没有关系啊？因为我觉得你们客家人都好勤奋哦，应景。对啊，是不是啊？我不晓得，就是你们每一件事情其实都非常的有坚定的毅力去完成，越困难的环境，你们反而越能够激发你们的生命力，会不会这样？应该说会有那种倔强的个性，有。有，我自己是有了。所以看你小小个子，可是其实你这骨子里面是有很坚毅的精神，还蛮倔强的，所以让你能够在音乐这个领域当中能够在这么辛苦的过程里面还能够去完成你的两张专辑。我觉得做什么事情都是要有一种享受的心情在里面，你就会做得很快乐。
不过你这个音乐的路倒是蛮有趣的，就是妈妈就是买了电子琴，那妈妈会弹吗？妈妈不会。那买回来是就是准备要叫你们去弹？没有，也没有，他们没有太刻意的要求我去学这东西。那最后的结果反正就是你就很特别的喜欢。其实那部电子琴它的来历是因为我大概小学二三年级的时候，有一天跟我妈妈去逛大卖场，对，那大卖场它有一区是卖电子琴，就有各式各样电子琴。我那时候就在那边绕啊看，然后妈妈可能觉得我好像对有兴趣，对，好像有兴趣，所以她最后就买了一部小的送给我。然后买回去之后，我自己就这样玩，因为我也不懂啊，就乱弹。我也看不懂五线谱啊，什么都看不懂，就乱弹，就觉得很好玩。对，那后来是学校老师啊，音乐课教什么歌，我回家就会拿来练。对，可是我都不会看，我真的不会看谱哦。那时候是，而且那时候很奇怪，我们音乐课啊，老师都会，他要在教新歌之前，会要我们先看五线谱的音，然后要把我们自己先把那些音写那个注音的拼音都会咪啊，写下来，然后先唱那个，唱完之后才会套歌词，对。然后可是每次老师只要我们做这件事，我都会觉得很囧，因为我不会。然后可是我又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全班的人都会写？不，我相信你们班大概到现在能够做专辑的只有你，就只剩你一个人了。虽然你是全班看不懂谱的唯一的那一个，现在你是唯一的能够得到金曲奖的人，真的是你。我觉得老天啊，真的是很老天的安排，真的很奇妙，很奇妙哈。对，所以你对于你来讲，你的生命，我个人觉得是如此的幸福。像我也很羡慕殷思雄，因为我觉得他的生命好幸福，就是说他能够在音乐当中，在唱歌当中，他能够疏解自己的情绪情感，那同时他又能够去抚慰很多很多的人。对，所以我认为你们是幸福的。我在你的爸爸妈妈身上学到了，真的爱就是支持，我觉得好了不起，真的好了不起。所以你在专辑里面也非常的感谢你的父母，是吗？对啊，能讲到爸爸妈妈，我就觉得为什么我爸，因为他是因为我以前录 demo 带的时候，我都用床头音响在录，是录卡带，那年代是在录卡带，我就接麦克风，然后自己加那个电子琴，然后录。那爸爸他一直都是一个，虽然他不是做音乐这一行，但是他很喜欢听音乐，他对于音质是很讲究的一个人，他很喜欢去看一些新推出的音响，他很喜欢去逛那个音响展之类的，对对对对。那时候我就觉得说，我录那个卡带啊，声音都会太土法炼钢了，都会失真，他说他的声音不好，他就跟我妈这样讲，然后我妈就觉得他自己都听不懂这样，然后后来我爸他就决定把，就是家里的一间房间，空房间，把它弄成工作室，就是开始做装潢，然后去联络，去买一些器材做音乐混音。那时候我是用数位混音做在录东西，对，那时候真的超开心，因为你自己的歌可以从卡带变成光碟。不管在这三年当中经历了多少的情感的风暴、生命的低谷，但是想到有父母这样子的一个原生家庭支持你的爱，我觉得真的是富足无比啊。而且这张专辑里面也在等于是你这三年所交出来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心得。对，非常谢谢你用音乐和大家来分享你的生命经验。我也希望大家可以在音乐当中找到自己，然后感觉到正面跟温暖的力量在里面。Dreams
的节目时间到了，我们要非常谢谢你的收看，我们更要感谢的是朱红导播以及电台所有的工作人员，音乐有爱，我们下次再聚，感恩大家，谢谢，谢谢你们，谢谢，谢谢。感到慈悲，请走吧，只要你敞开心。